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堆金机遇，一个希望你越来越有钱的财商成长频道。关于钱和快乐的关系，不同人有着截然不同的看法和理解。有人说钱能买到一切，有人说钱买不到快乐，还有人说钱是万恶之源。每个人对于有钱的定义不一样，对于快乐的感受也不太一样。有的人可能一辈子都没有走出过自己的村庄，但是每当看到粮食丰收，或者看到一片美丽的花海，就会很开心快乐。有的人虽然有钱，但是因为牵绊生活的事情太多，要考虑的问题太多，根本没有时间去体验放松和享受生活。最近一次你把钱花在了什么地方，收获到了什么样的快乐，这种快乐是短暂还是持久的？今天我们就和大家聊聊金钱能买到的三种实实在在的快乐，而且是长期持续的快乐。希望看完今天的节目，大家都可以有所收获。在节目正式开始之前，请大家不要吝啬手中的点赞还有关注，您的支持是我们做下去的最大动力。我们说的快乐分为两种形态，一种是短暂的、物质的、消费型的、肉体上的快乐，另一种是长久的、充实的、收获型的、精神的快乐。第一种快乐是消费带来的满足感，这种感觉来得快，去得也快。当商品的使用价值和附加服务终结，甚至对于有些人，从消费完成的那一刻开始，快乐就随之消失了。比如，当我们买到新手机、买到新手表、新的游戏机，刚开始拥有的时候都会感觉无比快乐和新奇，对他们爱不释手。然而等到用过一段时间之后，随着最新款产品的问世，渐渐就对已经拥有的东西失去了兴趣。无论豪宅跑车也好，还是名牌手表包包也罢，人们都会从最开始的快乐兴奋变得慢慢习惯拥有他们的感觉，甚至转向感觉不到快乐和满足。这时候就需要另外再花更多钱购买新的快乐和满足感。问题是，同样的消费，商品和服务带来的快乐和满足感是递减的。要想继续获得快乐，就必须尽快进入下一轮买买买。当习惯用这种方式来增加快乐后，快乐就变得越来越难买到。这也是为什么有人认为钱买不到快乐。最近，美国普渡大学和弗吉尼亚大学的研究人员完成了一项大规模的全球研究。这项研究收集了全球各大洲1700万人的数据，这也是迄今为止科学家做过的人数最多、代表性最广的收入与快乐相关性统计研究。研究发现，以全球的总体平均水平来看，在积极的情绪下，6万美元的年收入就能给人带来最好的快乐体验。而对于消极情绪，则需要更多的钱来安慰，大概是7.5万美元。对于生活质量来说，9.5万美元的年收入就可以让人达到最高的满意度。研究人员甚至还发现，生活满意度在这里出现了一个拐点。当收入超过这个数的时候，人们会觉得生活更难了。研究人员把这个拐点称为收入饱和点。这个研究非常有意思。它还显示了收入在超过某个特定金额后，就无法为人制造更多快乐了。还有一条新闻，当年也引起了全世界轰动。美国男子杰克2002年被近3.15亿美元的头奖砸中，成了当时美国强力球彩票史上奖金最高的单人中奖者。中大奖后，他一夜成名，人生却开始接连遭受重创，不仅被诈骗，还失去了自己的公司，欠了一屁股债。他最心爱的孙女也因为交友不慎染上毒瘾，最终不幸身亡。到最后，杰克竟沦落到身无分文，他认为一切悲剧都源于中奖后的虚荣和膨胀。他曾痛心地说，如果能换回孙女的生命，我宁愿把奖金全数归还。根据美国国家经济研究局的一项调查显示，近20年来，欧美的大多数头奖得主在中奖后不到5年的时间里，常因挥霍无度等原因变得穷困潦倒。其实，错的并不是钱，而是人们花钱的方式。只靠买买买，无法获得持续的快乐。我们需要的是更深层次精神上的满足。只有找到发自内心的快乐，我们才会真正感到满足和幸福。这就是刚刚所说的第二种快乐，持久的快乐。那么用钱能买到哪些让我们感到持久快乐的东西呢？现在我们就一起看一看。一、时间自由的快乐。
来自哈佛大学商学院的研究人员发现，哪怕只是花钱让别人帮自己做一些杂七杂八的小事，也可以为自己买来更多的空闲时间，让快乐指数节节攀升。花钱买时间可以创造快乐，无论是什么收入水平的人，珍惜时间超过金钱的人，都比那些更爱钱的人要快乐许多。换句话说，当人们花费金钱去购买自由时间的时候，比如雇人做家庭清洁、草坪护理、购买杂物等服务，可以获得更持久的幸福感。所以只要你不是穷困潦倒，就用钱去买时间自由吧，把自己从繁杂的事物中解放出来，在工作忙碌了一周后，把自己从不擅长的家务和杂事中解放出来，优雅地度过一个轻松的周末，一定会让你感到无比幸福。巴菲特说过，有钱的好处在于我可以有选择的自由，钱可以买到实实在在的时间自由，帮我们摆脱许多长期困扰自己的事情。然而，一项权威问卷调查显示，有钱人中只有一半的人愿意花钱去买时间，至于普通的工薪阶层，愿意这么做的人就更少了。其实花钱买别人的时间，失去的金钱只是暂时的，买回的却是更多的时间和更大的价值，最终收获的是更多的金钱和快乐。用自由的时间做自己感兴趣的事，和家人去公园散散步，看一部自己喜欢的电影，做一顿大餐，读一本好书，让身心彻底放松和享受吧。说到读书，就必须再次提醒各位，请抓紧时间加入堆金机遇读书会。在我们的读书会，你可以轻松快速地找到自己感兴趣的各类书籍，有针对性地提升自己的技能和知识。读书会的报名截止日期是3月25日，机不可失，失不再来，现在就赶紧加入我们的读书会吧。二，把钱花在别人身上的快乐，为别人花钱通常又被称为亲社会花销。在关于亲社会花销的一个著名研究中，研究人员为46名大学生随机发放了包含5美元或20美元的信封，接着将他们随机分配到为自己花钱组与为别人花钱组，两组被测试者需要在一天之内把钱花完，然后对自己的幸福感进行评级。结果与研究者们所设想的一样，为别人花钱能够显著提升个体的幸福水平，即使花的钱只有5美元，其所带来的幸福感与20美元并没有显著差异。不仅如此，这一研究团队的成员还在之后对来自加拿大和乌干达的820名被测试者进行了基于回忆的启动实验。结果发现，在回忆了从前为别人花钱的经历后，被测试者的幸福感均有显著提高。之后针对印度被测试者的实验也证实了这一点。由此就证明了，无论身在贫穷还是富有的国度，受到东方文化还是西方文化的影响，为别人花钱始终都能提升个体的幸福感。也许金钱不能使某些人变快乐的真正原因，是因为并没有正确的使用它，更确切的说，就是花钱不能总是为了自己。心理学上有一个经典的马斯洛需求层次理论，马斯洛将人的需求分为5个层次，从低到高分别为生理的需求、安全的需求、情感和归属的需求、尊重的需求以及自我实现的需求。而亲社会花销一次可满足所有高层次的需求。当看到自己的钱让别人的生活有所改善，哪怕你出资的数额只是一杯咖啡的钱，在得知自己为他人带去帮助时，我们的内心也会升腾温暖和满足。这种价值实现感能给人带来巨大而持久的快乐。三，获得体验的快乐。尽管人们更愿意把钱花在看得见摸得着的食物上，但新包包、新衣服带来的快乐往往很短暂，而一段美好的经历和体验却可以在记忆中历久弥新，每当想起来都回味无穷。花钱买一段经历比食物更容易让人快乐，而且这种快乐持续的时间更长。比如你跟朋友一起去旅行，多年以后你们聊起这段经历，或者闲暇时想起来，都能让你觉得快乐难忘。如果你有一定的经济实力，就尽可能多的为自己创造更多精彩经历和难忘回忆吧。和家人去吃一顿美味大餐，看一场高水准的现场比赛，参加一次有趣的户外活动，报名学习一项新技能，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经历过的这些体验带来的快乐永远不会有保质期，随着时间的流逝，这些体验又会变成故事，给自己和他人带去更多的快乐。
好了，以上就是今天和各位分享的内容，希望大家通过收看我们的节目能有所收获和思考。看到这里的朋友别忘了关注堆金机遇，再次感谢大家的点赞还有关注，咱们下期再见吧。